新加坡总理黄循财放出和李显龙的合照，在台上幽默开玩笑。李自正的一坨黑发现在全白了。我不知道我的头发几时会变白，但我已经有心理准备了。黄循财上任后首次发表国庆演说，演讲中多次提到和李显龙的好交情。Yet he gave me a chance to work alongside him, so I did the best I could, and I learned much from him. 刚讲完这句，后面投影放上他和李显龙一起打拳的照片，引起全场观众大笑。在用中文演讲时，黄循财表示，新加坡具有双语优势，能让新加坡吸纳东西方的智慧，保持独特竞争力。双语政策是非常重要的，我希望年轻家长多在家里使用华文、华语，确保我们保持这个优势。黄循财表示，语言能力要从小开始培养，鼓励学童在家庭和学校中多讲华语。我们会让这些华文好的学生在升上中医的时候也能选修高华。他举自己学习华语为例，拥有双语能力对未来的发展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希望培养更多精通华文的人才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不但有精英，我们还有精华。谈到即将到来的美国大选，黄循财也提出他的看法。Everyone is watching closely the upcoming presidential election in the U.S. But whichever candidate wins, it's clear that America's attitude towards China is hardening. 美中关系将影响国际贸易与合作，而依赖贸易的小国新加坡也必然会受到影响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